九日五首其一，唐·杜甫。重阳独酌杯中酒，抱病起灯江上台。竹叶渔人寄无份，菊花从此不须开。书房日落悬猿哭，救国双前白雁来。弟妹萧条各何在，干戈衰谢两相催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重阳佳节抱病登台，只想一边独酌美酒，一边欣赏酒秋佳色。既然在重阳节不能喝酒，那么菊花也没有必要开放。日落时传来黑猿的啼哭声，久久不住。南来的白雁带来长安的霜讯，无法相见的亲人现在都在哪里呢？战争频繁不断，岁月不停地催人走向死亡。